新疆的货已卸完，继续装货出发下一站，跑到厂里，一句比你大的车都能进得来，你怎么进不来？前面碰墙，后边压消防栓，是我技术太差，还是你故意为难，让我难堪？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中午好啊！我们现在的位置呢，在河南濮阳南乐县。咱们从新疆奎屯运输的这车棉包，经过了4天行驶，也已经顺利到达目的地了。怪不得老板不给我发准确的卸货位置，即使给我发，导航也找不到这里。卸货工厂开在小村庄里，早上还是老板从国道边上把我带进来的。车一停，我们抓紧时间解篷布卸货。顶着40度的高温啊，别看就一层篷布，热得喘不上来气儿。该干的活还是要干。我和三妹把篷布网绳整理好，热得满头大汗，口干舌燥，多少呢还有点恶心，像是中暑的前兆。坐到路边大概休息了将近20分钟才缓过来一点。场地小，卸货也麻烦，这一边卸完还要把车挪到另一侧，叉车直接从左边把货顶到右边，然后接着再卸，就这样来回循环。我们用了大概1中午才把咱这一车货全部给卸完。货卸完了，回单也已经签好了，收条也给了，就等着发货方老板给我们付运费了。我们这趟新疆之行也算是圆满的完成任务了。那一身燥的呀，也是不像样的，身上全部都是土，如果到服务区咱再洗洗澡。找个地方看能不能洗一下澡。这不洗澡啊，咱们家这天气比新疆还热呢，我感觉。卸完货，我们就把车子停到了这个路边上了，旁边停了好多的大货车，妥妥的爬坡圣地啊！趁现在有空，我们去把挂上的边灯修理一下。跑车人基本都会备一套工具箱，毕竟出门在外，免不了修修补补，能自己动手，绝不找修理店。最近入手的这套德力系工具箱就很不错，一套里面一共48件，像这螺丝刀、电扳手、电钻，常用的工具一套搞定。两边卡扣一合，提手一拉，走哪都方便。车上放着也不碍事儿，而且年终各个平台都在狂欢冲业绩，官方特地放出1万个工具箱套装回馈用户，纯为爱发电。我赶紧问官方申请了1000个粉丝优先抢名额，抢到的概率更高，快速通道放评论区置顶了。链接还在的话，就说明还有库存，没有特殊门槛，就是先到先得的事儿。多拿几个手机，都来点链接吧。新电灯一换，晚上还是嘎嘎的亮，妈妈再也不用担心我走夜路了。朋友们，现在时间已经来到了第2天的中午12点半，我们终于是订上货了。从邯郸的魏县到福建泉州，全程1650公里，走，出发去装货。福建泉州，我们来了。从我们停车的位置到装货的位置，全程有22公里，但是你不要小看了这22公里啊，跨省了，已经跨省了，从我们大河南要跑到大河北去装货。河北邯郸是吧？对，邯郸，哦哟，听这个名字是不是特别熟悉，宝贝儿啊？之前有一个邯郸学步，对对对，嘎嘎地啊，出发要去河北邯郸了，心里的确有些激动啊，因为邯郸是一座从出生到现在3000年都没有改过名字的城市，给我最深刻的印象就是邯郸学步。那么现在是不是走路也特别好看呢？跑这10几年，咱们也是第一次去河北，虽然只是2省交界溜达一圈，那也算成功的点亮地图了。22公里，我们走341国道、160国道，再转317国道，距离目的地还有2公里的时候，我们终于看到了2省交界牌，河北魏县欢迎您。到了河北，前面开了大概有1公里左右吧，左转走到头，就到了我们今天装货的工厂。三妹下车去登记啊，进厂装货。朋友们，你们有没有遇到过这种事情啊？就是到了厂里，我说进不来，这个路口太小，但是货主不相信，或者就一句话，比你大的车都进来了。我说我这就已经是最大的了，不相信，非要你表演一把。那么咱表演一把，就这个路口，朋友们你们看，现在我们的角度啊，钢板已经马上贴到这个电线杆了，那个墙了，然后底板。轮胎已经到了这个位置了，这里有一个消防栓，根本就进不来，但是他不信。现场的这个美女有打电话请示领导，的确是进不来，领导还是嘴硬啊，人家都能进得来呀，这个怎么回事呀？我也是无语了。现场这么明显看不出来吗？有时候解释是没有用的，一个比你大的车都能进得来，也不知道是谁发明出来的，瞪着双眼说瞎话，打脸比翻书都快。咱这车啊，专家也没有研出来可以飞的这个功能呀，没办法满足货主的随心所欲的想法，最后还是怎么开进去的，怎么倒出来，想囚禁也要有足够的位置，不是吗？中间这么一折腾，时间也浪费了，活还是一点都没少干。中间多的工作无非也就是叉车多走10米左右的距离，虽然出现了一点小差异，但是装货人家还是挺积极的。3个师傅负责在车上装货，看前面乌云密布，而且刮的这个风很大。天气预报说是没雨，但是我感觉肯定会下。装货的地方还是露天场地，如果真的来一场暴风雨，对于我们司机来说，那绝对是一个噩梦。但是我内心真的特别希望下一场大雨，因为
为我们河南、河北、山东、安徽已经高温很多天了，地里的庄稼白天日晒，着急灌溉，半夜抢井露宿野外，只为幼苗平安度过缺水难关。下吧，我们河南急需这么一场大雨。为了预防突然下雨，和装货的师傅提前商量了一下，如果真的下雨，麻烦他们帮我拉一下棚幕，让他们随便要啊。他说3个人一人给20块钱就行了，只要能帮一下忙，这都无所谓。棚幕我提前已经拿到货上面了，前面高板的货也装好了，趁没下雨提前先盖上，风越刮越大，暴风雨随时可能来到。我在上面压着棚幕，省得风把棚幕刮跑，上面在下面用绷带固定，做万全准备，只要货在我们车上就是我们的责任。这雨已经下来了，怎么办？下来就盖吧。已经下来了，你说这货还在装着，等下淋湿了怎么办？现在这风刮的真的是昏天黑地的。我感觉这个大雨真的要下来，但是人家装卸工师傅说下不来，你放心下不来。我跟你说，这雨不下是不下，一下绝对不会是小雨，绝对是雷暴雨的那种。暴风雨说下就下，后面的棚幕我们4个人一起拉到前面，把没有装好的货盖上，绝对不能让货没出厂就成为瑕疵品。棚幕拉上去盖好固定好，雨滴也是很配合的，越下越大，还好有提前准备啊，不然突然来上这么一场，真的不敢想象。就这么一场大雨，哭苗望雨的等待，此时此刻多少农民伯伯已经欢呼雀跃，久旱逢甘霖，最喜农人心呐。庆幸这么一场大雨来的还不算太晚，干渴打蔫的这个玉米苗啊，终于可以大口的喝水了。一场暴风雨下了1个多小时才慢慢的停下来。今天的雨过天晴，没有彩虹，把我们车上的棚幕水往地下控干，然后棚幕折到最前面，新雨布就是好，板上还有货上一点都没有湿。师傅们继续装货，一直装到晚上的7点钟，天也快黑了，货也装好了。2个师傅帮我拉下棚幕，我在前面把这个棚幕全部都盖好。媳妇儿啊，那个几个师傅的那个钱给他了吧？给过了，已经给了，不是60吗？对，60，人家也辛苦是吧？咱把网子赶紧撒棚布，结束战斗。网子已经撒好了，最困难的时候也要来了。现在我们开始收这个编绳，然后再打编绳。现在啊，我们这个身上已经完全湿透了，好热，闷热的呢。对，干活吧。小心点啊，老公。没事。天太黑了，都瞅不清楚了。打编绳吧。你看天色又在远处落下，寂寞的山道别天边晚霞。编绳全部杀好啊！现在时间已经来到了晚上的9点半了。我们把这个最后一根绷带放到我们供气箱，就完成任务了。累不累啊，媳妇儿？不累，干活不累。干活不累，不累都是假的。哎呦，为了生活，啊，加油吧！讲真的，现在一点都不想动，也不想说话，也不想去开车，就想安安静静的往这一坐，休息一下。不过人家工作人员啊还在等着我们去大门口过地磅，所以说还是要干。走吧，先把地磅给过了。从装货的位置要到大门口最少500米，视线也不好，慢慢往后倒吧。原本我以为今天经历的事情已经够多了，没想到上到地磅给我当头一棒啊！现在是52吨3，因超过51就上不去高速，这不行，超吨了。媳妇儿啊，这属于给我们装超了多少啊？差不多2吨了。哎呦，我订货的时候他说是20吨，我的妈，你就说是标载对吧？你给我装个32吨，你这相当于现在是33吨6了，6、7了，生无可恋了。20多吨，现在装了33吨多。这还不是主要的，主要的是啥呢？还要重新给它解棚幕，还要重新盖。我们2个盖下来2、3个小时，我现在累得不想说话了。我强烈建议这个厂里的老板应该给主任提职加薪，真的太为公司着想了。他自己的原话啊，朋友们，他说看我们车后面没有装起来高度，所以又额外多加了几百件。为了公司的利益最大化，他没毛病。但是咱的车有吨位限制的，不是你说装多少就装多少。我们夫妻俩刚盖好，又重新解开。说实话，现在的心情，唯一能支撑我理智的，也就剩这点素质了。又重新的过了一次地磅，这一次不超了，总重才50吨多一点，相当于咱这一车货装了31吨多。晚上的11点34分啊，我们今天的任务终于是圆满结束了。这衣服啊，湿了干，干了湿，我的妈呀，真的累坏了，从来没有感觉这么累过，是吧，媳妇儿？我不想动了。
休息一会儿。我们现在晚饭还没吃呢，等一下还要先上去高速吧，上去高速，然后洗洗澡，顺便简单吃点饭，好好休息。等明天咱们再继续往泉州走，好吧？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这期视频呢，我就暂时先分享到这里。喜欢我们夫妻俩，请帮我们点赞、评论、加转发，最后不要忘记点关注啊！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